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Grace Farm， 我是 Abby， 我是 Eddie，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 Grace Farm 沙巴。今天我们要去台湾旅行，自由行啊，八天七夜。接下来都会一直有台湾的影片，你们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要订阅我的频道哦，记得打开小铃铛，这样就不会错过任何的影片了。OK， 谢谢大家，谢谢。现在我们在排队 check in， 然后 Malaysia Airlines 是在 B 这里的 B check in， 我们的行李 check in 了耶。希望他应该不会滴滴，哎呀，卡着了。哦，可以，哎呀，你的背，哎呀，飞机了，嘎西汗了。可以了，可以了。那进去了先，拜拜。现在我们在麦当劳这里吃东西先，下午茶。今天的机场很热，听讲冷气坏掉了。登机咯，耶耶，要上飞机了。好啊，不是很多人。上次我们来差不多一半满哦，排到。买电话卡，现在我们选了7天500块台币的那一个。去抽奖，看一下我们有没有夫妻拿到一个奖金啊！你要拍就拍啊！现在买好电话卡了，换好钱了。刚才我们就在这个银行，这里就可以用海外提款拿钱，拿了2万台币。所以我们要搭捷运。我们一下来就赶上了一部捷运，这个出口的时候再丢进去。下雨了，我们现在搭坐这个捷运是150块台币，然后是直达，不过它还是有停几站的、啊，停几站。OK，Let's、okay, go。我们现在到了，好像是35分钟就到了，很快哦，真的。所以我们到了这里，要走出去了。OK。蓝线等一下。
要搭蓝线。我们要去西门町是蓝线的。搭蓝线去西门町。OK。丢这个，然后就出，哦。现在要去西门町要怎样走？台北捷运。红线那个去淡水那个叫做新一线。以后你慢慢学，教你。是咯，我们走到这里了，现在。哇，台北车站。OK， 现在我们要来 reload 我们的悠游卡，放在这里。请将旧卡放置感应区。请插入纸钞或投入硬币。点选右下角开始加值。交易进行中。请勿离开，加值成功，请取回卡片。我们从该那边走过来，然后一直走。现在我们要去西门町，我们在找板南线。板南线 ，OK， 找到了咯。哎，好像迷宫一样的台北车站。哇，太难了！我们走了很久很久以后，终于看到了这个捷运 MRT， 终于找到了。我们看到地上有这个路，写住广捷运站电梯。如果你是你是 OK 的，你就可以用这个。啊，因为我是你没有，你很方便的话，你就走楼梯， okay. 就不用占用到人家的电梯。我们终于来到了这里了，准备好我们的悠悠卡。悠悠卡 ，OK， Go。所以我们要去西门町。啊，这边是浅色吧？啊，这边是深色，浅色已经过了的站，意思说我们现在在这边，接下来的是这几个站。OK。所以这个方向是错，我们要在那一个方向隔壁的。OK。啊 ，OK， 谢谢 ，OK， 谢谢。所以要去对面了。可以进啊，还可以啊，可以吗？讲的那个声音你要注意了吗？现在我们在这里吗？所以我们要下一站就是这一个吗？哦，这边它已经是不会再重复了，就是一个山一边下，哦，所以我们因为只是一站我们就可以到了。好，现在我们搭上捷运了，去住西门町。Yeah. 我们终于到了西门町了。OK, happy, Aggie, 西门町啊。说幸好没有下雨，停了了已经。停雨了，好惨啊！我们终于来到我们的酒店了。内江三里，好嘞，开灯。哇，他直接 upgrade 给我们四人房。本来我们是订三人房，因为我们明天是要四个人住，然后他就直接给我们今天免费升到四人房，然后明天就不用换房间了。哇，就是这样。看一下厕所，这就是比较老的一个饭店来的。哎，有浴缸哦，竟然有浴缸 ，OK 了，就很基本的那种哦。销魂猪脚西门面店，卤肉饭吗？三宝。爱玉饼。这叫蛋包卤肉饭，它里面有蛋包，有卤肉，有饭，然后有个腌黄瓜，应该这个应该是咸菜之类的。
这个是多少钱去的啊？多少钱？110啊。啊，你就在排这个东西。110啊。这个是豌豆角饭。那个蛋包卤肉饭65。哦，那个65又值得啊。嗯。那65就值得。卤猪脚。啊。是80小份的。哦。那种像腌肉。有点像腌肉。现在我们要来吃，这个是猪脚、豆腐、台湾猪脚是特别好吃，不知道为什么。这边没有辣椒店了，试一点。真的是香的。真的好吃，一样的。那个一样的，一样的，这个是加的，哦、加点。你那边不够吃，它真的很软，但是它不会飞，黏黏软软的，嗯，真的好吃，我不明白。我知道为什么心仪讲台湾的辣椒不敢我们吃，因为它比较咸，它放豆瓣酱的。嗯，这个就像腌肉，你给我煮多片。哦，脆脆的。那是腌肉。它口感脆脆的，这我就可以吃了。嗯、这是卤豆腐、啊。嗯，happy，嗯，它豆腐很好吃哦，很有那个豆香味哦，嗯，有点咸。那是这个温吞，这个40块钱台币吧。还是不错啊，这个。这个也不错。不错啊，好了，这就是我们在台北的第一餐 ，OK， 还是满意，没有踩雷的 ，OK， 嗯。整体的口味都是偏咸的。这个是差不多半夜12点的西门町，那些店都关到7:00-8:00了咯。很早关。现在我们走路去东东东京，就是开24小时的。这里才是啦，东东东京。哦。原来是这样，对啦，24小时的。OK， 现在我们进去看咯，上去楼上。直接上到三楼，然后过后才逛着下来。到喽，买一场入口，然后你就要拿一个篮子。这里是小孩子不能进，18岁以上不能进，哎，18岁以下不能进 ，Happy 不可以进。我们偷偷进去看一下，这里面太多东西了，我们不知道要怎样买才对啊。而且一点也不便宜呀、啊，水蜜桃一粒499，三粒要1300，哇。有钱人吃的，好像没有，可能不是那个季节啊。沙西米啊，哇，大开眼界了我们。这个草莓大福买两盒试试。这个好像有人讲很好吃，原来这样贵的。还是有自己的期待。是啊。那个雪条。绿茶很多人推荐哦，这个我感觉有点像哈根达斯味，是吗？ Starbucks Coffee 楼下的香肠，走去看。你走进一间 7-Eleven 了。啊，布丁布丁，那比布丁，买回去放雪柜。现在是半夜12:47，我们走在台北的街头。哎，我生日了哎，快点祝我生日快乐！今天是6月1日，我生日，45岁，生日快乐！包出来呀！嗯，好酷。幸福堂这么夜还有开的、啊、这个草莓大福，草莓大福，它里面是 ice cream， 然后过后好像有草莓，嗯，
吃不没有汤匙，没有吗？没有哦。蛋饼，打开拍一下。那个是葱油饼，是罗迪查奈，罗迪查奈，罗迪德洛手工汤包。嗯，是这个。姐姐讲还要留点给姐姐。OK， 开吃，试吃环节，好吃。啊，切成像那个麦当劳那个切。哦。罗迪德罗，罗迪德罗，葱抓饼。OK 啦 ，OK 啦，味道 OK 就可以。萝卜糕去煎热，然后放个鸡蛋跟青葱，行吗？行啊。还有这个是一人一个罢了的，那个猪肉饺啊，这样。哎，不是、啊、有牡蛎、啊。不过多少钱？全部买了320。好吃、啊，都好吃。现在开了这个统一布丁，很好吃的那个，真是很好吃一下。这个来台湾必吃的一个布丁。今天心怡跟我们一起逛，今天是我们到台北的第二天。今天我们要去大稻埕，去 Seven Eleven， 做这间特别美的。哎，有地瓜、哦。我每次看那种减肥的，他教人家讲你要中午要吃这个，然后还有吃那个，有一个是 yogurt， 是无糖的 yogurt， 都这种就是这样子可以减肥样子。现在多还是很便宜啊，马币5块，便宜咯、哪一个比较好喝哦？我昨晚上喝这个了，好喝啊！今天我比较喜欢喝这个。但是我以前我好像看到是那一个。早期是这个喝。这个比较贵嘞。嗯，这比较贵。哦。也是有黑尼根啊，比较贵哦。零糖汁，哎，这个喝了不会肥哦。哦，今晚喝这个好了。这个是 Seven Eleven 的 Open 奖。Open 奖，它的名字。OK。发票可以捐，两边都可以捐，那就分咯、捐出去。比沙。OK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Grace Wang。我是 Eddie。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们现在要出发去大稻埕。好，我们现在在西门。看得到花，我的头发。走在右边，左边让赶时间的人过。那我们要去打绿色的线，松山站，还有一分钟。什么？南港转南港。快快点，我们去。南港转南港。现在我们从中山站的4号出口出来了。下雨，又下雨，毛毛雨了。其实5号出口出来比较靠近迪化街，我们走错了咯。迪化街位于台湾台北市大同区，初建于清咸丰年间，19世纪末以来一直是台北重要的南北货、茶叶、中药材及布匹的集散中心。
这里就是宁夏夜市。OK。现在要拍那只那个人背了一只狗啦，还有的狗，背了一只狗。嗨，今现在我们躲雨，我们就刚刚好走进来永乐市场，因为外面又下雨了。走进这里来找东西吃，哇，这猪脚看起来很好吃的样子哎，哇，猪根哦。生肠、凉拌的、嘿，这里买了有地方坐住吃吗？可以啊，旁边有位置啊，哦、都可以了、啊。对对，都可以坐。哦，嘿，也会给你餐具，嘿。哦，好。好，好。啊，这猪心要吗？猪心不要。多少钱？润饼，这好像也是很好吃哎。要一个辣，一个原味的辣。这个不是说要排长龙那个饭吗？是不是？对呀、啊，临河饭油饭店。没有没有没有，你看外面后面的人龙。这是酸菜啊？对，酸菜炒好的。哦，这是很出名的那个日本餐。很多 YouTuber 介绍过。这边有啊。柠檬红茶。猪炸，嗯，猪耳朵啊，哇，那个台湾香肠是他讲黑猪什么，很什么黑猪，嗯，什么自己做的，他讲很好吃的哇、啊，是啥？它比较有油，哦，比较肥，嗯，不错，好吃，嗯，好吃过昨天晚上那种啊，嗯，刚很正宗哦。九个也很够，有九、嗯。我要一个综合的。是润饼，55块台币。很多料哦。有香菜，有加肉在里面了、哦，又有肉了，好吃啊。现在是在表演风有多大是吗？哇，这个是吉米主题的便利店耶。小美冰淇淋很便宜的是哦，25块，那好像是很多台湾人都是吃它长大的。联名的那个吉米的联名商品，我很像只买得起那个水，可是水又太重，我又不想带着这样重的水来逛街，所以就 OK 拜。这个大道城码头，公共厕所不错，做得很好。哎，性别友善厕所，这种是马来西亚看不到的东西的啦。晚上这里应该是很美的，但是我们现在是，哇哇哇哇，哇哇哇，阿爸伊尼，阿爸伊尼，看那个两个小姐在干。
塞，还要表演啊！女神游艇啊！这里晚上就没有，我们现在是中午来一点哇、啊。有啊，这边。现在要演出怎样起幕？怎样怎样？靠卡，靠卡。OK， 我先按这个，然后 beat。有。对啊，有330。可以了。进去车。拍过戏的那个，你像那个小娘惹那种不值钱。几岁？时尚玩家有拍过。时尚玩家有拍过。经济柠檬。我要冰的一杯，你们要吗？好喝啊。Hello， 喵，喵，你买多？我们就这样一直走走走，你知道一个早上我走了多少步吗？看不到，太暗了，7400多步了。现在我们来到了这个大道城公园，你们最近吃的有点多，去运动一下先。啊，是这样运动了，很好很好。你踏够1000下水啊，我们先去吃。走啦走啦。哇，你也是可以哦，哇啦。狗便清洁袋啊。啊，你大便记得要拿一个纸袋收好你的布布，知道吗？啊。公园可以骑吗？不可以的。Let's go， 来，耶！推进去，放进去，有摇摆的地方，然后。那个东西卡住，啊，卡进去啊。哦，下面这里。啊，对，卡好。OK， 好。按一下。里程鞋。对，里程鞋这样。按这里。等下走楼梯。OK。然后。啊，你可以有了，可以有，可以有。走，我们到了这里，去进去看有什么东西好吃。好像是海鲜的谐音，所以它叫做鲫鱼。其实它里面是猪肉嘞。我、哦、没有开呀、啊，这间是吗？这是有炸猪肝那个。还有他那个炸肉好像很好吃的那个，啊，这个可以啊。这个是炸猪肝跟炸蚵仔，蚵仔煎的那种，试一下，哎，真的是很嫩哦，
你们都不吃猪肝的是？你又不想吃，你吃你都吃得完了这里。萝卜肠。我可知道吗？嗯。炸藕啊。你们沉默这么久，沉默这么久就是因为没有吃过这样的味道，不知道要怎样去形容它。我是第一次吃。之前老弟还讲过。现在我们要去淡水老街，嗨，我们现在来到了淡水聚光香香鸡。猪肉干的，什么来的？哦，这个是什么果？酸梅汤。淡水阿给，香港鸡蛋仔。自己学的咯，里面是什么？我记得这边有大肠包小肠的。夹娃娃，你要看长奖品。好不好吃的白糖龟？不错啊，这一家我不知道，那个是城隍庙旁边那个。炸榴莲？哪里？炸榴莲？不要，要吃就是 fresh 的嘛。热气加上。哎，好像每间店都有阿给的哈。失恋博物馆。对啊，就是我刚刚看到。苦命者连分、啊、真的吧、啊、苦命者，为什么你求到下钱就不用还了？我不是啊，如果这是草莓酥，这里什么都有卖。杏鲍菇什么怎样卖这个？80块。80。要吃水果了。OK， 好了。又软，爽口，脆口，好吃。哎，这个是冰糖葫芦。价钱也有。好可怜，399扣到50，好可怜，要死掉了。是牙齿会被痛了。什么白香果啊？嗯，这样子我觉得很好吃，可是我不理解他为什么要加香菜。
你要加一点去吃看。哎，可以绿茶掺芒果，要不要？掺啊，没有酱腻啊。早上好，香吗？等我。哦，可以可以。没有小汤匙的。有有汤匙。来，谢谢。看下有没有那种小孩子的玩具啊。OK， 这是单煮汽水，买一个原味的。然后这个就是从旁边这边，现在有个曲线撕开，35块它。35，搞错了，再来。搞错了，再来。OK。嗯，哦，这样子从中间那边。是吗？嗯，然后就可以了。好，这家伙。娘，什么味道？这汽水耶，红色的。不要接。Juice bag， 不可以接的。不要接，不要接。哇，嗯，好不好吃？放回来先。嗯，坐下来吃。有一种热气的味道。我以为你讲有一种菇味。它有一种菇味，热气的味道，就是热气的味道，真的热气的味道哎。嗯，等下再吃一点水果去了。这个、是杏鲍菇。好吃吗？这个 OK， 这个就很热气。其中一条线，那一边就是真正的大，这是不是河？刚刚我问了一个很白痴问题，就是淡水的水是淡的还是咸的，然后有个路人忍不住说淡水的水是咸的。川豆花凉应该不会了。什么？嗯，好喝吗？珍珠豆角真的真好吃吃啊。哦，哦，小珍珠，还是小珍珠，不然你听好吗？小珍珠吗？换一个好珍珠。我也是听到他讲好珍珠哦，小珍珠。那隔壁还有香香什么？哇，有人拉了小提琴，有人拉小提琴，好浪漫哦。
在真的很流行这种拍照的那种，而且还是跟偶像一起拍的。但这个是他们可以 P 到是跟他的偶像，如果那个偶像一起自拍，然后心仪就来了，他就要进去这边排队，他也要进去拍，跟偶像一起拍，然后很多人。这是那个鸟蛋，它就是很像我们煎那个荷包蛋煎到很脆样子哦。然后它可以自己放那个酱去。排队买地瓜球，爆浆地瓜球。这是 cheese 粉的爆浆 cheese， 它原味就是爆浆了的，然后它外面再撒一层 cheese 粉，如果没有错的话了。妈，看一下，有爆浆吗？汤，哦，有拉丝，没有爆浆啦，是拉丝来的，没有。还蛮香的，我觉得。怎么样？如何？这样子它有，那就是有点拉丝在里面而已，是吗？它里面包住那个呢，很像麻糍哦，那样 QQ 的东西哦。它门口比较凉，在这里吃。但是它真的很脆啊。它不是包浆 cheese 来的，它是 QQ 罢了。可能你不会很喜欢，它里面有点黏的。它有麻糍的感觉。这是在排什么？排那个鸡排呀、啊？排鸡排？排到我不要吃鸡排。后面那里。Hello， 我是 Grace Fang， 我们现在在士林夜市找美食。OK，Let's、okay, go。走去看一下有什么东西好吃啊！大肠包小肠，然后这个我都没有吃到了，这个大肠它有时候味道大咯。然后一份大肠包小肠，大肠包小肠，它有什么配料吗？里面有萝卜干、小黄瓜、酸菜，看你要不要都可以。哦，哦，不要酸菜，其他的都要。特别想吃的大肠包小肠。哦，边走边吃。边走边吃。Hello， 是星姐。不好吃啊，这蛋。就是这个味道，好吃啊。多少分啊？是你想念的味道。好像没有酸米，哎呦，有毛豆。大哥帮我打中间那一块。不好吃吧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
的那个不是什么酱，好像蚝油，好像是我们的本蚝油。这里呀。我们这里呀，这里。这个这种都是一般上都是 OK 的，不会讲太差的。我们这叫了这个，在这个北京羊肉串烧烤这边叫了两个羊肉，然后一个猪肉是110，三个是任选110，然后它还有鸡肉、有牛肉，还有鸡屁股好选。你任选三个110，如果是只是一个的话是40块。给我看一下它的样子。那是猪肉了，这个是羊肉。然后它上面有撒了一点胡椒粉，然后有点。应该是孜然之类的，还是孜然这样的。很香很啊。这个还那个猪肉还不是那种，好像没有什么肥肉的，好像全部是瘦肉哎，比较扎实那种，有一点点，它不会到很硬很柴啦，但是还 OK。它边边是烤到蛮焦的那种。OK 了，我目前没有咬到很难咬的筋啊 ，OK 啊，还 OK 了，普通了 ，OK 啦，过关。怎么没有人呢？冬瓜香橙。刚刚买了一杯饮料。冬瓜香橙，然后它的 orange 是现榨的，然后很甜，非常的好吃。很鲜甜，是那种真正水果汁的那种，然后过后冬瓜味道好像不是很明显。它是好像那个冬瓜凉茶已经打了。啊，冬瓜凉茶那种来的。OK。加下去，调下去。65块一杯，小杯的，这个就这个很好喝。OK。体验。耶！来，我吃蛋糕。天的早餐吃番薯啦，这是我想要吃的。然后还有叫了便当，我们这次是经济饭菜哦，两个鸡腿，还有一个白米饭，四个人 share。我们吃一点点，等下去车站再买东西吃，然后就要打车去新竹咯。多少钱一碗？在马来西亚，这叫经济饭菜或杂饭。我们现在要去新竹，明天要参加心仪的毕业典礼。现在到了台北车站，我们打算要去搭阿巴士。现在要去这个台北转运站 bus station。遇到可可爱爱的店，忍不住进去看一下，但是太贵了，买不起，走。不拍照下凡来干嘛？年轻人的玩意，现在真的好流行这个、哦。我们现在在这里等 bus 去新竹，然后有其中一个就是玄奘大学，就是心里面的学校。所以我们搭上了去新竹的 bus。半小时就到了，我是这里。
拖行李去找我们的住的地方了。Hello， 我们来洗衣服。32分钟就可以洗好，很快啊！好。到了我们今天晚上要住的酒店，这里叫做和悦都会商里。好了，现在我们到了我们住的新竹的酒店，饭店，两个双人床。可以看到什么？冷气有好吗？然后我今晚睡宿舍了，不是冷气有好吗？你们睡那边，你们不要进厕所。厕所，哎，也是有浴缸的哦。OK， 不错啊。什么牙刷？牙刷。梳子、咖啡、剃刀、浴帽、茶。然后牙签、绑头发的水丝瓶 ，OK 啊。风筒、热水器 ，OK。我想要一个这个。星爷，你吃什么？我要这个原味。原味的啦 ，OK。我的了。我会跟你们。我要这个。很旧哦，很细。因为它的风吹它，吹到它的没有看见。像不像我们的神露面？来，不好意思，草坪冷，大家这里，嗯。春联到，请慢用。哦，谢谢。太多了吧？干米粉，还有些炒，是炒炒米粉。没有，那干捞吧？不知道。他们写炒。哦，对哦，炒。冷米粉，不像我们那种炒到有锅气那种，还是很要有想象。是很像干捞，干捞跟焖一点这样子那种，就是跟马来西亚的炒米粉就不一样啊。然后有豆芽、水仔肉燥，是它。哎呀，有香菜哦，你不能吃。不用紧啊，因为它比那碗没有啊。这很有弹性。贡丸还是主食，嗯，它主要是很弹牙的贡丸，非常好吃。它比也可以吃一个贡丸来，很好吃，非常好吃。嗯，真的是很弹，它就是整个是那种肉的，好吃。蛇。那个店员可能是实习生，他急的没有什么没有，他给我讲抱歉，但是没有关系，我觉得这好多，在这里。哎，哈根达斯绿茶雪糕。哎，哈根达斯来的、哦。嗯，多少钱？129啊。190多块 ，OK 啦。葡萄口味的雪糕，好吃吗？标签解暑，薄荷、新娘，嗯。这里就中正台夜市，然后这样子一条街这样来回逛逛，来回逛。哦，所以有很多条街，很多吃啊喝啊那种的啦。吃的比较少，吃的比较少，主要是逛衣服。OK 了，看一下。嗯，来往第一条街。
基地。现在我们要去四楼的小吃街，在楼上。都在排队，怎么这样多人呢？星期五，但是星期六、星期天不是不得了？啊！这里还有小孩子儿童用餐区哦，极好哦，极贴心。他坐几个椅子都特别小，矮矮。现在我们不知道要吃什么，什么东西好吃哦。就是它分量比较多，比较大份。你讲他想家的时候就吃这里的拉沙，好可爱哦，那个面会动了。哎，你看那面会动来动去了。我选了这一个。这个就是韩式拌饭，因为实在不知道选什么了，就选了这个韩式拌饭，199。搅拌搅拌，这是牛肉的。原来是这样的。我明白。这是什么？牛肉面。心仪的是大酱汤，大酱汤没有饭的，没有饭也没有面，我跟他讲不要了，就是酱的。这个么零汤给我，我要讲干面的。这是什么？这一套的？哪一套的？哦，这个是主菜，这个是自己加的，自己加。哦，多少钱？总共是275。哇，还是很贵下。不贵吧？我们买到了什么？耶，盲盒就是在这间店里面，超级多盲盒的。然后还有那个扭蛋的，好大个的西瓜，那台湾的西瓜这么大个咯，哇，299一颗，哇，两只烤鸡腿95。就这样便宜的，好像很好吃的样子哦。平时也是这样便宜吗？可以唱卡拉 OK 了。计程车有卡拉 OK 了。会唱哦。你会唱什么歌？可以点歌啊。还可以点歌。到了玄奘大学，心仪的话还有 Aggie 没有忘记哦。Happy， 你讲过一次，难怪你姐会瘦啊，因为那个斜坡，这样斜，每一天要跑上去，跑下来。加油了，我们继续爬坡，好长的路啊。耶、yeah。
快乐。大家好，我是 Grace 花，我是 Happy， 我是 Andy。 我们现在来到了新竹的南寮渔港，现在要去找美食吃， Let's go。 烤鱿鱼，椰子，哦，那是椰子水，这是臭豆腐，你要吃臭豆腐？来一份。啊，臭豆腐。好，试试。一份五十。滋味。哦，很烫哦。哦。如何？嗯。有嚼劲。就好像臭不臭啊？一点点而已啦，有香菜，还有很多菜就在这中间了。冒烟了。不是啊，还烫的，好烫啊！吹一吹一下。嗯，好烫，来看，看到了吗？对了对了。嗯。有点烫啊。好烫哦。OK 了，你继续。好，慢慢吃，还很有嚼劲。继续。继续好，有香菜，不臭啊，腌泡菜啊，没有臭味啊，还好，很冒烟，我看这个好吃，觉得这个好吃。牛奶棒是什么？是甜的还是咸的？哦，咸甜咸甜的啦，一只就好。一只的话 ，cheese 的 ，cheese 的 ，cheese 好香嘞。这边咁啊，吃。这是 cheese 的，叫牛香酥牛奶棒。那你们都不吃啊？我们昨天才吃臭豆腐，然后现在带我讲要吃的是什么？怎样？它就是可颂的那种皮。然后里面有 cheese， 那可以了。
金桔柠檬。可以可以。今天我们有金主爸爸，他们 sponsor 我们的金主。今天有赞助商。今天有赞助商来打招呼。这个就够了吗？够了够了。吃一口。不给不够了。那两只一起拿。哇。这哪一个好吃呢？我们我得了这个渣渣，希望好吃啦。老五。希望给都加一个给他吃。老五。鸡蛋哦。新鲜吗？鱼耶的。在台湾算贵了，一块鱼大概一公斤。看看。这个白骨茶的味道，白骨茶味。白骨茶是因为那个酒，这个九层塔。嗯。九层塔的味来的。这个白骨茶的味道。九层塔。那个就是超级大个的那个西瓜，够大个哦，好大哦。你爸爸没有看到他，看到他肯定讲他要了。两百中份的两百，大份的三百五，中份就好了。要肥。要肥一点的，中等啦，中中啦，中中啦。可以，都可以。要。我跟你讲，一半一半，好不好？啊，一半一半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好，可以。有力脆猪。绝对必是。绝对绝对。吃吃吃！要。葱可以给多一点点，洋葱给多一点哦，这个洋葱给多一点哦。这样子牙签要拿起来吗？嗯，那个猪肉在旁边。叮叮叮！好。藏肉啊，藏肉。烧脑。烧肉。越肥越好，越肥越好，真的这必吃这个。如果有来南寮的人，一定要必吃，真的好吃。你上我的 YouTube 频道了哎，有什么话要讲？哈哈哈。原来这里只是吃鱼的，原来还有猪肉吃，这真的好吃，很好吃啊，而且配洋葱好吃。很脆啊，那皮真的很脆，而且它不会硬。这是九层塔来的。对对对。然后这土托鱼。土托鱼啊。然后就吃起来就有点像盐酥鸡这样哈、哦。嗯。还有这个是盐酥鸡的那种做法。对的。还有点甜哦，甜味的。哦，是哦，它腌到很甜。嗯。哇。活的嘞，他们南非鲍鱼哦，
龙虾，它叫战车。哇，那个是帝王蟹、啊、哦。哇，哇，很恐怖、哦。一斤两千。这是三文鱼，鲑鱼，鲑鱼是三文鱼咯。是、啊。哦，这种就便宜了，在自己煮。沙西米也很便宜哦，那三文鱼。叫哪一盘？一个叫汪汪，一个叫菲菲，是吧？是吗？哇、哦，吃到很肥啊嘛。贝贝，汪汪，汪汪，哎，他们真的会看哦。他讲是是有刺的，这道叫肥，所以一个。一个叫哪一个汪汪？是汪汪那个贝贝。哇，好肥哦，他们。哇，好多人哦，哎呦，好肥哦，他们。狗母鱼脯，肉松来的啦，肉松来的，肉松。汪汪。这个好有海南芝麻的风味哈、哦。嗯，这个好做、哦。这个老乡，这个是一斤装。哦，六百克装的，这个是250块。哦，小的呢？要带上飞机哈。带上飞机的。带装，就是它装一份。哦，有密封的那种，密封袋。这个好，不用放冰箱，随手密封的。啊，已经密封了了啊，现在好。好好好，旺旺，125啊。OK。现在我们上去楼上餐厅吃东西，原来楼上是这样的。全部都在抢生意啊！我想到了那个我们吃老虎虾时候那个小哥。哦，对哦。然后不好吃不用钱。这个鱼很大。有五样了啊，好吃吗？三四五六。肉丝水莲 ，OK， 来试吃肉丝。哦，有放姜去炒，它有姜，有枸杞，然后有肉。哦，它那个菜是脆脆的，那这一盘它的。它也是脆脆的，哦，好吃吗？脆脆的，这样应该好吃啊，好吃的。这是什么？没有，这是炸什么？口感就不错。虾来的，哦，凤梨虾，它不会这样吃的。你是那个点心楼的那种炸虾？哦，这个我们就拿了。你叫什么？点一个通给他，他才不会烦。这边先放这边哈，你暂时放。这是凉拌鱼皮，这个就是你拿吧。好不好吃啊？比没有泰式姜，但是姜，就是我们去那个泰泰那个啊，那个手冻有点那种感觉。哦，这样应该好吃啊。嗯，这个比那个好吃。嗯 ，OK。有点辣，那是那个洋葱。哦，很脆哦。做什么什么五根肠旺哦？你讲有它主要是那个猪肠，猪肠鸭血啊？猪这个是猪血还是鸭血？都有肠的。哦，好像很好像好吃哎，这个那个就是炒三菇哦。我们在沙巴是拿来凉拌的，这边是拿来炒的、啊、对对对哦。原来可以这样的，就拿来炒也行，这个也。OK OK， 我们要开吃了。OK， 我要吃这个三叔、哦，嗯，这是水莲。没动没动。嗯，你要这？这什么来着？鸭血。哎，好吃哦。它口感很好，然后这个比较软滑，哦，这个是猪大肠哎。我吃一下这虾。猪大肠啊，这个。这个不错啊！你要吃这个三福，没错，炒三福。应该有点像勾芡，如果你用白饭的话，下去搅应该比较好，应该还能吃。对啊。哦，他加了那个芹菜，所以有点脆脆的。因为他加了这个，好像那个芹菜、啊。西芹啊。西芹啊。嗯。
它就不会全部软软的，它就有点脆脆的口感的。嗯哦，原来台湾有这样的菜式，我们没有吃过，真的。来这一餐，我们要谢谢我们的 sponsor 阿汤和安妮，谢谢你们。这是心仪推荐的，来吃。哇，真的拉丝了。哦，它里面就是 cheese， 看到我流口水了。哎，那个那边的菜呢？一样没有、差不多这边的菜呢才加cheese。 哇，这个的 cheese 多有点夸张，五十块。可是它会不会烫到你啊？这是星期六晚上的 Big C 里面的 food court， 真的是很多人一位难求，然后已经有一些档口开始排队了，超级多人的，真的是很热闹啊。还有一样的，我们点了这个五星面馆的，这个多少钱啊？356块。这一整套，我们打算两个人 share 啦，没有要吃很饱，来捞它，吃了。哇，一起饭了、香哦。要说你好像很好吃啊。对，你先吃。试吃啊。五花茶花生酱。哦，就是他们每次讲麻酱面那种是吗？花生酱哦。沙茶花生酱。啊，去拿东西了，然后他想了要拿了。这个也是一起的。就是356一套了，全部了。你说356全部？全部。哦，它的面好吃，这个面好吃，然后这个胡椒汤也是 OK 了，也是 OK 了。如果冬天吃应该比较好。我们现在来到 Big C 的楼下，原来楼下也有烤香肠，好吃。然后这里面还有很多我们没有看过的食物。台湾的粽子竟然是这样卖的，哇，5粒6粒哦，拿来送人，但是很大粒哦，结冰了。哇，端午节快乐。我们现在在 Big City 的7楼，哇，大开眼界，这里很漂亮啊，那些餐厅全部都是很高级的那一种叮叮车哈，很漂亮啊。三楼上看一下是什么来的。来到这里女儿就不要跟我们聊，姐姐讲带她来这里玩哦，应该是在这里玩哦。哇，很漂亮哦。哇，
去吧你。这里。这个他讲他是随机的，有六个款。我觉得紫色那个好看。紫色好看。Oh my god， 他叫 Jack， 有点像库洛米的感觉。QA 他。新竹的贡丸，贡丸汤在巴萨那边的，只是50块一碗，三粒。来，我试了一口，它的汤是胡椒汤的。这个是这一碗是新竹米粉，新竹非常出名的米粉，它就是一些肉碎、肉燥米粉，然后。算是一个干的干盘的，它本来有豆芽的，但是我个人要求不要有豆芽。这个肉丸很好吃，你吃那个肉丸。我吃那个碗，吃那一口汤。嗯，胡椒猪肚汤。吃那个米粉，新竹的米粉，很出名的米粉。还是葱油，还是有肉末一点点。嗯，它的酱油是有点像生抽捞米粉那种感觉，不像炒米粉。嗯，葱油很香。如果早餐我吃这个，我觉得 OK 哦。如果有个荷包蛋更爽。他们的贡丸真的是很弹牙。我还没吃。你没吃啊？哎，是，只有三粒罢了，50块。但是很大力啦。算是非常经济实惠的。好吃，好像只才10。就100块，50。是咯，我觉得我吃得饱，一个人的话。对，一个人的早餐是非常经济的。但是我们刚才去聚餐。吃了一套的要300-400块，最便宜都要200多。这边的价钱非常平民化，值得大家来试一试。就在城隍庙里面，这里现在是夜市，是晚上8:30左右吧。我觉得应该是每一档都。现在不止了，现在9:30了。9:30了。9:30了。很传统的一种。那我要吃米粉。好了，这是我们的宵夜。OK， 拜拜。拜。这就是我们在新竹住的饭店，不能讲酒店，马来西亚人都讲酒店，这叫做商旅，也是 hotel。然后走过去那边就是城隍庙，很方便啊，这里。这个是安妮跟阿汤送给我们吃的栗子。我第一次看到种子这么小颗啊，真的啊，我第一次看了，第一次知道荔枝的种子有这么小，真的很甜啊。哦，真的很甜，谢谢你们送来的。嗯，这个好吃啊，真的很甜啊。哦，那小地方有啊，种子好吃哦，下次来一起吃OK 了。嗯，好，今天第三天的行程是第三天了，对吧？对，第四天了，今天3号，第四天了，今天第四天的行程就这样结束了，谢谢收看，拜拜。
今天是我们旅行的第五天，今天我们就要 check out 新竹酒店这里，然后要准备搭 bus 去台北啦。就是我们酒店下面的风景，没有什么风景好看了。现在我们到了台北车站，现在要走路去今天我们要去住的酒店，在台北车站附近的。我们又在台北车站迷路了，现在要找出口。看地图先，买 Mr. Donut， 现在排队很多人，这些好像也是很好吃耶。很多东西吃， Coco 木瓜牛奶小饭桌，然后还有很多小吃，真鲜我们有去买。 OK， 然后我们的行李在这里一堆，你买到了我们的 Mr. Donut 耶、从这个捷运站出来了，就看到我们要住的在这里。现在等住过斑马线，原来我们要住的那一栋是在这边楼上耶、我们住的楼下就有 Family Mart， 希望这一间有卖番薯。Check in Sky 19，洗衣服啦，研究怎样用。现在来吃这150块的真鲜的寿司。这里有什么东西好喝？来喝咖啡。房间，哒哒，这叫做 Sky Hotel。来看一下我们的酒店哦，这个是厕所，哇，有浴缸，哇，这个好了，有的好洗屁股那种，有衣柜。它冷气都开好给我们了的，哇，这舒服了，果然贵的就是不一样。看一下，可以看到101，可以哦。刚才我看到101好像是在这方向的，刚才在那边看到好像是在这里的，下雨了都看不到。OK， 就是这样。好，我们的制作人。Hello。OK， 我们现在来开箱他们两姐妹住的房间。OK， 要脱鞋子吗？看一下厕所。哦，哎，果然不一样。冰箱啊，也可以放 ice cream 啊。这还给你放衣服，这比较像屋子。嗯，不错，我觉得。它比较像家。比较像家啊。OK， 然后看什么风景？外面下雨了，所以我们现在在台北地下街走，来逛一下这里有什么好逛的。这个是咖喱。
铁板烧，就几个点最多。咖喱饭、咖喱面、铁板烧，咖喱料都有。这是我点的咖喱猪肉饭，不要问我为什么来台湾还想吃咖喱，我开始想念我们的食物了。这个是心仪点的姜葱牛肉饭吗？然后看一下 Happy 点了什么，他点了这个普通甜甜的咖喱饭，可以啦，如果想吃咖喱饭的人还是 OK 啦，我觉得沙茶牛肉啊，羊肉沙茶我不喜欢，就是胡椒粉啊。那个是果冻、这个呢就 normal。台北101，所以大红线淡水信义线 ，Let's go， 淡水信义线，走下面这里吗？我们已经递了卡进来了，现在真的是人山人海，好多人，可能是因为今天是星期天吗？二月台列车往象山，晚安。应该不会再等顶泰丰吧？对啊，这么好生意啊！因为你知道，这个很有名、很好吃的呢，就是 Super Junior 是他们来台湾开演唱会嘛，一下飞机就是冲过来这里，哇！甚至提早一天来台北，就是为了吃这个东西，哇！这里面是台北101里面的那个好像美食中心那样子。101好香，都是香水的味道，好香哦。哇 ，Apple 店里面好多人哦，真的好多台湾人都用苹果手机。我看到海底捞了，哇，这就是微风南山吗？你可以订了，然后他就在那个吧上面有个餐厅给你吃下午茶、晚餐啊。来看看人家的名牌店。看到了吉米公车，月亮忘记了，就在101的旁边罢了，上次我竟然没有发现这里。吉米公车，我喜欢那个月亮。来进去里面看一下咯，月亮忘记了，哇好可爱，哇很好看啊。 Happy 要进来，叫 Happy 进来，
真的很漂亮啊，这里。哎，还有还那个音乐哦。Abby 很美哦，我要帮 Aggie 拍照，把 Aggie 抓出来。这边还有一个江的，哇，好漂亮哦。很漂亮啊，这里，哇，几米公车配101，哇，再发亮了101，高到云顶看不到了，深入云霄就是这种感觉啦。来到台北的这一天，下好大好大的雨，刚才我们7:30回酒店，然后洗衣服休息冲凉，现在下来10:00了，还是下好大好大雨。我们想要找东西吃，可是不知道要去哪里。那边是星光三月，然后我们现在走过来这里，看一下这条街晚上有什么东西吃。来一碗汤，有碗哦，有碗。这是大狗面线，这可能是你要吃的，会不会？大狗面线。辣椒来加一下嘛。我们终于找到有点像马来西亚鸡饭的那种辣椒。不错，不错，好吃。好的。那你的大肠面线怎样 ？OK 了。OK 了，还可以了，58了。这个汤也试一下吧。要吗？这汤现在下雨，挺喝汤好。萝卜凤凰汤。很甜啊，应该是好喝了。等下晚上我会背口渴，我等下再跟你讲啊。之前不知道要配那个辣椒啊。这就是那种，像炸鱼饼一样的。啊，这一定要辣椒。是啦，看得出啊。配辣椒就好看。哎，它里面有那个猪血啊。猪血糕你敢吃吗？没有吃过，吃吃。OK 耶，也是有豆腐，有鱼丸，哎，也是有萝卜在下面的。嗯。OK 啊，这样子综合50哈，50这个好像35，这也是50，你说 OK 啦。这街边档还是比较适合我们这些安弟安哥的。OK 啦，今天的宵夜就这样啦，拜拜。今天是旅行的第6天，我们今天要去碧潭。现在我们要从台北车站出发去中正纪念堂，然后转车去新店碧潭。去新店碧潭 ，OK， 你们知道新店碧潭是做什么了？去打卡。去打卡，紫苏跟湘琴的恶作剧之吻的结婚的地方。现在我们在中正纪念堂站，在那边，然后我们现在要搭捷运去到新店，下一站就到了。在新店就是碧潭，差一点去错了，去到小碧潭不啦。我看到碧潭风景区了，所以来对了，差一点走错地方。哎，很多巴士。碧潭最美水岸购物商场。
前面那个不专业导游讲他是乱乱来的话，他讲不知道会去到哪里的话，他讲乱乱走的话。在那边啊？哦，哇，法拉利啊！芝麻球15块，双胞胎，这是双胞胎，它是两个粘住一起的。试吃这个芝麻球，这我是喜欢吃。Q， 豆沙，芝麻，豆沙，好吃吧？还好。现在我们到了那个桥。走过来，这里就是什么老街啦，这边就是老街。哦，好好好，再过老街上吧。哇，这个好像很好吃这样的那个泡芙的，哇，150那个栗子，我买了这个泡芙，试一下。哦，它里面的甜甜，我要小时候我们做蛋糕的时候上面那个 cream， 就是我很喜欢吃那种奶油。要买帽子，你的脸跟你的身上好漂亮耶！买，这个大的，这个小的啊，对。啊，你看不出来嘞。哈哈哈哈哈。老板娘就讲我是我们是姐妹。那个桥就在这里。走了大概5分钟10分钟，好像很多店都没有开啊，而且好像美食不多。现在中午12点，星期一，我们在这里散步，我们是不是傻？我会说有什么东西好玩呢？碧潭艺术大街。没有开档，我们来到时间不对是吗？你怎么这样可爱的这个？哇，什么口味来的？冰精灵啊！买，焦糖布丁，很多很多口味啊！芒果大福 ，yogurt， 瑞士巧克力，80块，带走的。你吃什么？这就叫打卡咖啡，很多店还没有开啊，难道今天星期一公休？来吃冰淇淋咯，冰精灵耶，夏天一定要吃的啊，好吃啊，香浓啊，不错哦。继续逛，这边有风沙还凉一点点，可能这里要傍晚来才比较舒服吧。哇，这边很漂亮啊！刚刚很多都是开晚上。啊，是咯，晚上就好像我们去丹中阿路，白天没有人这样子。开了灯，漂亮，什么东西吃？350两位，哎，还好啊，比我们贵啊。
街吗？我们刚刚看到那个庙的地方就可以下来，我们就不需要走那一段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Grace Huang。我是 Eddie。现在我们来到了碧潭，然后那两个女儿已经走到远远不理我了，不要理她，我们自己享受我们的时光。好多饮料。也是一样的。也是套餐。碧水汤。饮料。吃爽。有没有看到你想吃的东西？这里也是吃冰沙雪糕，还有瓦芙。这边比较多人哦。嗯。我找回那两个女儿，一起吃了。这里呢，有羊扒、鱼下巴啊，这种啊，你女儿就喜欢了、哦，什么焗烤饭啊。炸物啤酒套餐，两杯啤酒加那个炸排499也是 OK 啦。来这里的原因是因为我很喜欢看《恶作剧之吻》，你知道湘琴跟紫苏吗？台湾偶像剧。在比跟心仪小的时候，我就开始看这套剧了，然后里面就有湘琴跟紫苏，他们就是在这里，然后第一次约会的地方，还有他们结婚也是在这里，所以我就要来这里打卡啦。跟你来到这里啊，啊，看到这个春光无限好啊，风景啊，这个鸟语。这也是他们第一次约会的地方。不需要很帅，他脾气古怪，有时候有时候你必须勇敢。为什么他竟然爱我？你做吊桥啊？它叫碧潭吊桥，有200公尺那么长哦。而且碧潭这里啊，还是台湾著名的八大景之一。气凉凉的，我们太热了，我们就在这里吃一下东西吧。哇 ，Happy 的饮料什么来的？哦，蔓越莓。来喝一口试试看。它是果醋来的。果醋哦，酸酸甜甜那种。下面那个芦荟。哦 ，OK 啦。诶，我们来试吃。这个是烤羊肉串啊。羊肉串。对。还行啊，看起来不错啊。10块钱马币，这不做梦不值得。看，烫啊！你记得注意哦。用叉子啊！哇，好吃，好吃，叫多两串。够了啊！乖嘛，好感觉。还要切到这么讲究。肉很松了。肉很熟，烤得好不错，还好，10块钱一串呢，马币10块了，台币就70。我想要吃那个。哦。我要吃这个，它里面是肉，猪肉来的哈，包培根，培根咩？包住那个蒜，我没有吃过这样的沙巴没有，很脆哦，它的葱，青葱，好吃啊这个。这可以啊 ，OK， 我觉得不错，好吃，然后是有点点辣，有点葱的辣味，好吃好吃。这盘90块，这个很好吃，这个有那种洋葱那种爽爽爽的。这个是韩国烤肉套餐 ，OK， 来吃吧。OK 啊，在泡菜里面算好吃的，蒜米是必须的。泡菜肉，一口塞，比较像广东的那种叉烧烧肉啊。哦，就是我们叉烧烧肉饭里面那种烧肉啦，不像韩国的啦。嗯。哦，韩国的应该是比较薄一点的呢。嗯。对。比沙来了，现在开始吃这个比沙。有，一点点 ，OK， 味道 OK， 也是可以吃的，不错啊。
好，这个就是跟比萨一起的那个。149。哦，149。149，它是 upgrade， 就是说三样加起来149。这里的食物贵吗？现在我们已经吃饱了，觉得这里吃的东西还算不错。我喜欢那个烤肉，烤羊肉跟那个青葱卷。我们终于上到这个吊桥来了，这个吊桥就是在那边就要进来了，后面那边。刚刚我们走了一大圈， OK， 走走走，我看到了，他们那时候大船应该就是在这种地方的，那个乡亲的指数。这桥是有一个传说，他讲是那个恋人啊，只要从桥头走到桥尾，就可以永远不会分开了，还要你要背着我走。那我这东西在另一个了。我还知道有一个传说，就是啊，热恋中的男女呢，一定要在结婚之前，由男生背着女生，从那个桥头走到桥尾，这样子呢，就可以象征他们可以度过一切爱情上的磨难，以后就幸福一辈子，是不是很甜蜜？打卡成功，我们的追星不是追星，就是找寻找植树跟乡亲的恶作剧之吻的场景结束，拜拜，谢谢收看。树，树你不怕的？你脚软了没有？啊，湿水了。到了，进去咯。X Park 手扶梯往二楼，多少钱？刚刚便宜。耶，我们要进去咯。生蚝啊，青蚝，青蚝啊，有人下去啊，还在弄什么潜水员。哦，这边有介绍那些海底生物的那种名字，哇，好壮观啊。大只啊，珊瑚潜行，这里应该是看珊瑚的。这里叫软海生机，这看什么？哦，河马，海马，海马，它在上面，嗯，这是雨林探险，热带雨林，啊，孔雀鱼，哦，哦，蜥蜴。
他在玩那个桶哦。他们在干嘛？哎呀，绑到他自己了。左口鱼可以吃的吗？是吗？对呀、啊。哦，下面那个。啊、就是、啊。这种上面不是。不是。哦。海带，是什么？海带。好像有很多什么什么什么星啊，蓝眼泪啊，蓝眼泪啊。可爱哦，这里。哦。咦，很滑达哦。是大螃蟹。所以他们是在深海里面很暗的地方生长。越深的水，就是他们的含氧量越高，深到的东西就越大。哦，上面好像是有东西啊，上面。哦，刚才那边也可以从这里拍下去的。现在画那个鱼，画完了以后会出现在那个墙壁上面哇，那个荧幕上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两个人设计了什么鱼啊？好，那些鱼被画到很惨，你看那个，你看下那些鱼。我还比的还不错，确认上传。哎，我去看，噔噔，哇，流星雨的鱼就出来了哦。很美一下，看就是芭比的。他在跟什么东西叫？确认上传。上传之后推上去 ，OK， 然后你就看那个荧幕。他就生出一只鱼来了、哦、啊！这就是 Happy 画的。啊，刚刚那个有泡泡的，就是你画的咯，这个是你画咯，那个是姐姐画的咯。来，快来跟你们的鱼一起拍个照。这有点吃肮脏了哦，那个可爱哦。这很可爱哦，哇，我帮你拍，很 cute 哦，这个我帮你拍，哇，很可爱哦，够小只 ，baby 来的，来，你要看一下它是有多小，我们再看一下我们人跟我们的手啊，所以它是有多小，就是这么小，也很可爱，哇，还有写它多大，那个是七个月大的，一个星期，哎，一个星期，然后这个两个星期。三个星期，哇，很可爱哦！这也是很可爱啊！哇，哇，哇！我要挖很多次哦！哇，那两个小姐已经在那边，哇！你要去看企鹅了？企鹅在哪里？哇！企鹅在这里，哇，可爱哦！它的声音哦，是听到它的叫声哦，哇，后面还有很多哦，哇！这边有 X 咖啡，吃一点点东西先啦。有蛋糕啊，好吃的吗？啊，我要起司蛋糕。乐事糖洋串，炸鸡。
个是 cheesecake， 还有一个可颂，给你吃这个了。这你可能比较会吃，可颂好吃吗？嗯，还脆吗？脆啊，脆啊 ，OK 了。企鹅哎，讲话的吗？你好，可以啊。所以多少钱？所以229而已。我们离开 X Park 了，经过这个华泰名品城啊。然后我们现在要去 IKEA， 还比如说我要去 IKEA 吃金鸡雪糕，因为我们沙巴没有 IKEA。我们现在来到 IKEA， 有个好可爱的钟。走吧。哦，我们是来 IKEA 吃东西的。反正那些家具买了，我们也带不回，所以我们只能来吃东西啊。看下有什么东西好吃，大风雷出城啊！我们甜品，然后那边点餐，哎呀，吃什么好？还没有选好，这样。这个是千层面，我有点炸鸡翼。然后，我们的 IKEA 大餐，特别耶！哇，已经要开动喽！还没起劲。终于轮到他要买雪糕的时间了咯，想买第一波拳头10块啊，我就叠了一个杯出来给你，然后哎，不是自己挤的吗？不是，就按这里在哦，然后这里上去，哇，自动的，哇，好可爱哦。OK， 成功哦，耶，是这样，哇，很美哦那边。逛完 IKEA 了，现在要走回去名品城那边买鞋子。现在我们又来到了这个华泰名品城。今天要去找 Skechers 鞋子。K， 现在我们要离开桃园，我们现在要搭高铁。搭高铁去台北。搭高铁去台北，车票是160。160。啊，160。姐姐的是120。哦。哦。OK。现在就要等了。OK， 我们下楼下。北上月台。我们的车票是写住二，所以就在二这里等。高铁来了，我看到黄色的灯了。哇，
感觉得到那个风了咯。我们又来到了西门町，因为那天来到已经很夜了，所以没有逛到，现在就来西门町再逛一下。逛街逛街，西门町逛街。阿中面线就在前面吗？我现在看到有人在吃，还是很多。哦，我看到了咯，很多人在那门口那里，我看到了。你要吃我一碗吗？我吃一碗啊，可是你要香肠。很烫哦，现在。烫。吹吹哦，这夏天不是很适合吃的是吗？其实很快的，这个虽然是很多人排队，但是很快的。我们都一走进去不到一分钟就拿到出来了，好吃吗？好吃。是吃炸鲜奶，看我吹吹炸鲜奶有吃过吗？这点没有吃过，我吃过别的昭和那个好吃。好吃啊！如果很特别的，哎，饼是第一次吃啊！你第一次吃炸鲜奶，你会喜欢吗？喜欢。啊、这边有一档鸡翼包饭，买了。哇！这是鸡翅包饭哎、欸。加辣的。看一下，我开始咬到鸡肉。OK 了。有点太甜了。太咸，可能是因为我有叫他加辣，好吃啊，肉很嫩啊。亚比的幸福堂已经倒到七七八八，台北的幸福堂还是人山人海。哎，之前本来是 KFC 是啥？啊，对，已经没有了咯。炸鲜奶，哦，我说他们会移来移去的哦，臭豆腐。台湾的玉米五颜六色啊，这个箱子好像很多东西吃哎。葱抓饼，哎，说还好像又换了位置哦。哦，一说夜一点，他又推出去这样子啦。大肠包小肠啊，豆腐我闻到味道了，没有很臭。欲摆不休，欲摆不能，咸水鸡、麻辣鸡，哇，很多人排队、啊。现在真的很流行这种韩式写真馆啊，很好生意啊。今天我们在西门町，这个是第六天的晚上，最后就是在西门町 shopping。现在已经11点多了咯，买了一个新的行李箱，在这一间很多包包行李箱。现在我们搭计程车回星光三越。在台北车站，啊，我们要去的目的地是木栅动物园啊，动物园啊，但是因为蓝线不能够直接去嘛，所以我们要在这个文湖线这边下车，转车去木栅动物园、啊。哦，对，这个地方就是所谓的忠孝东路。OK， 每次听到那首歌的忠孝东路、啊、就是这个地方。我忠孝东路走九遍。
再去转车还可以，或者是像我回的时候在这边转车看一看，也是可以。OK 了，就是所谓台湾人叫做东区的地方。OK。走路过去大猫空缆车，所以我们现在真的是要走路过去那边，走路啦，太阳很晒也是要走的。我这里啊，对了，渡月南站下车，然后就可以坐 shuttle， 也是可以绕。嗯，坐啦。那么这个是怎么样？去这边100啦。好，我们上来了，原来这是没有冷气的哦。哦，因为我们上次去云顶的时候打很冷，因为外面是很冷的。啊，它一走就会凉了啦。请问凉在哪里？你闭上眼睛啊，你看上面就好了。结果啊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Grace。今天你们会很少会看到我的脸，因为我都在抓 camera。我们现在要去动物园啦，所以听到我的声音罢了，看不到我是因为我是 cameraman。OK， 还有很远才到哎，那到了，恭喜你免费了。应该有十分钟吧。快！先进来这里，看在里面有什么噻。哇，好晒，又晒又热的。现在要找什么动物？我们在哪里？ You are here。车处，每个车是10到15分钟就有，等咯。好，我们要上去大车咯。Yeah， hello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Grace Fang。我是 Eddie。 我是刘星。现在来到台北的木栅动物园，我们现在搭了这个小游览车，我们现在要去看动物咯。 Let's go。 火车头是这样的，动物园南站哦，这里叫做，我也不知道有什么动物，现在好像小学生出游这样子，第一次来到动物园。大家我们到了，往里面走。现在我们下车了，我也不知道走去哪里，也不知道有什么动物。怎样啊？我们现在去看非洲区的啦。来看我们的大象，看那个里面啊，感觉就是那个恐龙在住在里面的那种 Jurassic Park。在这里买饮料先，太热了。雨衣都有的，好卖哦。有零食哦，怕你们太饿。哦，有咖啡哦。饮料，我们要喝的应该是那个。去找企鹅。叫做蒙古野马，哦，千里马吗？企鹅馆，34度，我们来动物园，好热，现在进去企鹅馆蹭一下冷气，太热了。
的还是假的？真的，都不会动的。小布，好热啊！哇，有雪糕吃啊！哇啦，那边有一只熊，它好像在睡觉。太热了，这里。是尾巴罢了。哇靠！它头到这边，你那么长。这是白犀牛，白犀牛。这是什么？羚羊。要去看大猩猩哦。已经逛了两三个小时，肚子饿了，先找东西吃先。那是什么？炸薯条。一片。两个。这是酒啊？这里面有东西好吃，但是很贵。斑马。这是这些动物的皮肤，要怎样分它是什么来的？一共有四只啊！哎，找那个科拉呗。哦，看到它了。那个声音看，它是解说吧？我解说，哦。台北的动物园太大了，我已经走到快要迷路了。
二生肖，然后我讲，哎，十二生肖怎么会有？鼠牛虎兔龙蛇马羊猴鸡狗猪，不是啦，他们的重量哈，哇，这些 sorry 我不会，我不想上科学，拜拜。去熊猫馆，这里就是熊猫馆。哦，我看到了，我看到了，是来的吗？他在干嘛？他好像想要进去里面这样。这一只熊猫，这一只叫做圆圆。圆仔这比较小的，它有秋千哦。哦，这里开冷气给它。儿童动物区，这里有明洞哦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了，剩下我们两个了。他们两个呢，就待在里面买纪念品。OK， 我们终于要出去了。OK， 拜拜。找到我要吃的饭团啊，是这一个。好，来你再来。我的紫米饭团，这是40块的紫米饭团。嗯，好好吃。是我想念的味道。这要拉超多的，过到拉超多了。哎，我们现在来到了好味烧腊饭店了，嗯，在这个台北车站附近而已呢，有经过可以来试一下。我也给你看哦，它的烧肉它的比例非常好，脆皮、肥油、瘦肉，它肉很松啊。最厉害它的鸭啊，它的鸭真的是够肥哦。我在鸭比我这样可能很难找得到这样的一个比较肥的一个烧鸭腿，所以你咬起来它的肉非常的有油脂，非常好吃。这个小黄瓜小菜拿来解腻的，30台币，这样子一顿就410台币，快点来试下哦。嗯，好味港式烧腊。OK， 我们刚刚去吃了，真的是好吃的。现在我们要去海底捞，在景山台北车站隔壁，现在要走路过去。定位，然后。
后来到还是这么多人，然后这边排队等海底捞，为什么这么好生意？我们进去看一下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哇，作弊啊你！甜品呢？已经做大完成，图画也画好了，然后我们还在等，这么酱好生意的，我们等了一个多小时，拿了雪糕吃，开始吃雪糕咯，等了快要两个小时以后，我们现在终于可以进来了。差不多要放弃的了，刚才。啊 ，Happy， 假如说我们放弃，不是白等了。我一坐下来嘞，他就叫我们擦手，然后嘞，他就给我们这个擦手机，然后嘞，就给了这个围裙穿这身。点餐中。水果是免费的。米露来的，艾吉当然不能忘记啊，艾吉，嗨，麻辣汤吃了，还好不是很辣。这个是牛奶麻辣锅啥？那比你喜欢吃吗？喜欢的、啊。对了。那个酱料哪一个是鸭血？哪一个？这个是鸭血，然后这个是虾花。这个鸭血很有很软的鸭血。你要点哪一个？这个粉啊。还有带音乐的，可以跳绳了哦。拿了之后可以吃吗？可以呀、啊。放去麻辣那边了、啊，这个。谢谢。你们喜欢啊？谢谢。二选一啊！哦，来吃油条喽！谢谢你啊，用那个。嗯。好像是点一下就好了。没有这样。没有，谢谢。谢谢。OK 吗？吹吹的。吹吹的啦。姐姐的吃法不一样啊。然后像主任就可以了，泡一点点汤，说白骨茶油条，白骨茶油条，哇，这海底捞的机器人来了咯。帮我送餐来了，他送了这个银丝卷嘛，银丝卷点那个甜牛奶吃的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。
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蜡烛拍张照啊！生日快乐，这是你的礼物。三。眼罩给你的啊。我们要去的地方就是台北车站，等下去逛地下街。然后我们就要去机场捷运，就是那边机场捷运这里。我们把我们没有用到的那些硬币全部放进去那个悠游卡里面用，比较方便，那个背就不会这么重了。箱子中，因为我们不熟悉他们的钱，有时候我们要找零钱是很慢的。我们最后一天的行程就是去西门町逛街，再血拼一下，然后就拿到免费的饮料。我们一出来就有个美女说免费试喝，就拿了一个无糖的 energy 饮料，好喝吗？就是感觉一个苹果味的汽水啊，还行啦。有人家在拍戏吗？录影，不知道是什么节目来的，我不认识耶。也就是那个美观园什么台北西门町的老店的哦，吃鱼生的刺身寿司手卷乌龙球啊，什么都有。姐姐讲来台湾一定要买罗比妹，然后我们就来看了。艾比就看中了一个她的生日礼物。这是吃那个卤肉饭那些的，然后那边就有那个苦瓜大王，有人排队。所以我们去天天地吃卤肉饭，西门町的天天地，这是油豆腐，这卤肉饭，这贡丸汤。刚刚我们已经吃完了这个卤肉饭，好吃，好吃啊，老板。啊，真的不错，好吃，要记得。来 ，Happy 试吃那个，在这个西门町这边吃这个芒果冰，这么大一碗，那么大，230，真的很大碗，还好啦，值得。够我们三个人吃，试试味道，试试。上面是 ice cream。哦，它的冰沙很软，好像下雪了。终于吃冰了，很细的这个冰沙。加一个芒果，它芒果也是很多，是要给的。是这样子，满满都是铺满那个芒果，然后有一球雪糕。哇，它的冰本身就有那个芒果的味道了，有芒果味，不像我们的那种冰是冰。牙齿进去也不好。好吃啊，只是你吃一下它的雪糕看，它的芒果很甜，好吃，雪糕也是很香，好吃啊。我要吃芒果，我一来到我就想吃芒果了的了，但是因为我们去那些巴萨哦，他们的芒果是整粒整粒，然后我们就没有带刀，我们就没有吃到，因为台湾的芒果是很出名的。嗯，真的很香甜的，很香哦。对，像我们的李叔蒙啊，这家的冰是很细的那种，它不是那种粗粗的那种冰，非常好吃。这个这一碗230台币，好啦，因为我们可以三个人吃，其实也没有很贵。我看四个人吃都可以。而且
重点是这里有冷气，现在外面很热，然后这里冷气，楼上有洗手间啊，这是有应该是两层，然后过后也是有厕所在楼上。OK OK， 好，就这样，这个推荐太好吃了，这个叮叮叮 OK。我们来的就是这一间，它也是有卖其他的冰的，但是我们来到台湾就是要吃芒果冰，西门芒果在这里，这里天天利的对面啊，苦瓜柠檬水的旁边，现在 check out 了， OK， 我们现在到了去机场捷运的 MRT， Let's go， 就这是我们的行李了，这是大包小包的。到了机场了，现在很多人排队上，我们现在上来了，在找我们的航空，马航，这个在二那里，七人，看一下我们的航班。好，我们已经 check in 好了，现在在看我们的行李有没有安全的过去才可以离开。他在里面照 X-ray 先，叫做椒麻鸡。我只吃这个我都够了。这个呢？这个还可以。他们有一个是四宝的烧腊的，220吧，220 OK 咯。你吃一口这个饭看好不好吃啊？好吃了，而且很快啊，出差。做火车刚点，没有做。他咬好淋酱罢了。嗯 ，OK 啊。Happy 讲好吃的肯定是好吃的嘛。OK。还有加蛋，不好。荷包蛋来给，这个连茶一起220。220。如果只是套餐没有茶的话，就200。哦，200都有了。200罢了。哦 ，OK 了。看不到什么价。还不错，这个吃下看。这个是鸡。鸡叉烧哦，下面这个鸭是不是？这个鸭叉烧，这个香肠应该好吃哦。还有很多菜啊，这个才180哦。180。嗯，你吃饭。是鸭。可以啊，还有鸭腿啊。可以啊，叉烧比较普通而已。这个是在那个麦记啊。哦，这个。OK， 这应该跟 Happy 的一样的，不用吃了。只是这个，它是排骨啊。这是200块的。排骨王来了，甜甜的，像蜜汁，蜜汁酱那么。这个海带汤，下面有点豆芽。快烤了，这个。感觉很像炸了，再烤一下。我这个应该这个 Happy 的一样。那个饭是腌的。一样很多。OK， 就是这样。这些发票全部都可以捐出去。OK， Hello， 我们现在要回 KK 了的，在机场了，准备要上飞机了，拜拜，拜拜。
Cabin cruise instructions at all times. Ready your exit. 刚刚才吃饱不久，现在又吃，我是在吃龙虾了。我，但是很香啊，闻到，好像很好吃这样的，但是我吃不下了，我上飞机啊。这是炒米粉，我就吃个甜品跟水果够了。